3月6日是佟大为老婆关悦的生日，晚间佟大为在社交平台上祝福老婆生日快乐，还特别有心机躲在老婆身后拍照，开心地说：“我承认是为了显瘦才躲你后面的。”在照片中，我们能看到一家五口非常幸福的一起齐吹蜡烛，场面非常温馨。2月3日是佟大为的生日，关悦在微博晒出为佟大为庆生的照片，并配文：“生日快乐，有你圆满。”照片中，关悦佟大为一家五口画面幸福美满，女儿穿着粉色连衣裙，儿子着小西装，陪着爸爸妈妈排全家福，一家人都是高颜值，基因好果然不一样啊，颜值超高。佟大为关悦微博大秀恩爱，关悦发文称有你圆满，而佟大为则是说日日是好日，爱你们哟，着实是给单身狗们撒了一波好狗粮啊，希望你们一家人永远那么幸福。网友回复祝大为生日快乐，家庭幸福快乐，祝孩子们健康快乐成长，看到你们一家的幸福生活，我们终于又可以相信爱情了。